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就是空调界最帅的男人啊，我叫空调小哥。晚上我们去装一台美博空调，这个空调呢也是有一段时间没装了啊，因为现在进入淡季了。正好今天出售了一台，胡师傅已经在里边打孔了啊，我这是悠哉的才接到电话，不着急啊，等他把孔打完了再讲。胡师傅，哟，开始打洞了。美式汽车空调第二代。第二代，来，100%传统制造，管子是12的。这款机器还可以，圆弧形啊，设计的非常时尚、潮流、前卫。好，小哥正在紧管子，紧管子呢一定要2把扳手啊，这个力道要刚刚好，要拿捏的非常到位，知道吧？必须要到位，必须到位是吧？然后还要这个每根管子都要包一下子啊。管子接好了，先把这个管子单独包一遍，知道吧？哎呀，过去包的有点丝滑啊。包完了以后，马上再整体再包一遍，这样的话确保它这个到时候这个管子接头啊，不裸露在外面，就没有那个冷凝水，知道吧？很多人说你们这个卖的空调那么便宜，这个空调啊是不是非常的轻啊？里边铜是不是非常的少，才导致这个空调这么便宜啊？今天我来带你们看一下。你看这台空调，那32公斤啊，也就是说它有64斤。你要知道，现在一台变频的空调一般也就是在26、7啊，26、7左右。实际上它比我们这个空调还要轻，重量不能决定这个空调的质量，知道吧？我觉得空调啊就像汽车一样，它不一定是越重越好，知道吧？用的材料各方面用的好一点，我觉得才是最关键的。还有很多粉丝问，你们这个空调啊这么便宜，是不是不耐用啊？这玩意儿便宜肯定没好货。其实这话也是错的啊！你这玩意儿，你这个人家4、5万的小汽车，那100、200万的小汽车，它不照样都是开嘛，对不对？这个坏的几率啊，每个空调都有啊。这玩意儿呢，其实我觉得空调是最不容易坏的啊，毕竟它就2、3样东西，比较重要的也就2、3样东西。是最不容易坏的，所有家电里边，我感觉空调最不容易坏的。哦，还有个冰箱，冰箱也不容易坏。刚才胡师傅把这个洞重新打了一下，它本来的洞在这个中间啊，这前不前，后不后的。而且它的是外面高，里边低是吧？然后经过胡师傅的勘察啊，决定重新打个洞，重新打一个洞，打在那边呢，我们正好就可以背后走管。你像这一台背后走管，这台空调啊，一定要量的非常的准确。要是量的不准确的话，到时候比如说这边多一点，或者那边多一点，它挂不上去。由于这个贴了瓷砖，我们用的是那个膨胀管啊，就不能用那个水泥钉了，要不然你这个水泥钉一钉的话，把这个瓷砖都钉裂了。其实空调这个东西啊，像我们安装工啊，一般推荐的空调，我讲实话，我感觉大部分维修师傅啊，或者是安装工啊，推荐的这种空调一般都是其实问题是不大的啊，因为这种空调呢，毕竟自己也在推销，自己也在卖，然后这种如果它故障率非常的高的话，我觉得是搬起石头砸自己的脚啊，所以这就是为什么小哥一直在卖这个美博空调，就是这个道理，知道吧？我相信大多数师傅应该都是一样的，他只要给你推荐的，不管你听过还是没听过，这个空调应该是普遍来讲故障率还是比较低的，知道吧？就是这个道理啊。怪太极限了，我太极限了。你看这多极限啊！得亏是老师傅，不是老师傅这家伙还挂不上去呢。哎，你这没挂上去吗？完美，完美啊！一个手指正好，哇1边1公分呢。哦，那好的不得了。喂，你这个技术太到位了啊！正好在这条线上。嗯，太完美，不能低一点。哦，可以，洞也盖得非常的完美啊！插头够吧？正好呢。啊，不够就拉出来一点。怪这技术太精湛了，哎呀，不得了。到外面去。打支架去，打。你看，我就说这个空调设计的圆弧形的，简单，方便大方啊。管子先约个形儿啊，
约个芯儿，马上打支架打低一点，高一点，高一点，起码要在这条线上面。高点可以。这个支架我们用的不锈钢的啊，正儿八经的不锈钢的。这个也是根据顾客来选择的啊，有铁的，有不锈铁的，还有不锈钢。顾客人家要什么价位的，就整什么价位的。打这个支架我们还是要用到水平尺啊，不能马虎。这个有的时候你打的一边高一边低啊，讲实话确实不是很尽如意啊。这空调到位啊，马上开始接管。再过10分钟啊，这台空调就接好了。哦不，用不了10分钟，大概5、6分钟吧。把管子一接，线一接，然后我们就可以插电开机，然后试个机。管子接好了，啊，差不多用劲儿就行了啊，你别太暴力啊，太暴力到时候把那个头子脱掉了。我们现在打的是制热，才开机要等个3分钟。油泥都堵好了啊，可以。空调装好出来了啊，小哥也这个下班回家了。然后这个空调的话，效果的话，顾客也是非常的认可啊。我们制冷试了一下，然后制热也试了一下，因为现在天气打制热也能打起来了嘛，所以效果的话都试一下。还有就是大家下次在选择品牌的时候，我觉得这个品牌的空调还是质量还是非常可以的啊。大家在选择的时候可以给这个品牌一个机会。行吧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啊，喜欢的记得点个关注，我们下一期见，拜拜。